听说了吗？这新娘子是个乡下来的农户女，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。农户女也敢妄想攀上侯府的高枝，世子爷今天这出戏可是让他彻底颜面扫地。吉时已到，请新娘子与公鸡拜堂。这乡野村妇能给世子爷做个外室，已经是他8辈子修来的福分了。我乃大梁最尊贵的嫡长公主萧昭皇，5岁辩政，10岁平北疆，只因厌倦朝堂权谋，在乡野隐居7年。7年前，我从泥巴地里刨出了浑身是血的徐慕清。昭昭，等我回到京城，夺回属于我的世子之位，必以正妻之礼，凤冠霞帔迎你过门，绝不负你。可笑至极！我本打算在今日给他一个天大的惊喜，亲自向父皇求了这宣武侯的爵位赐他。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快拜！难不成你一个乡下丫头，还指望等世子爷亲自来请你？他却在今日让我和一只公鸡拜堂。徐慕清在哪？世子爷正在陆小姐的院前跪着赔罪呢。陆小姐，陆宁雪小姐可是权倾朝野的镇国将军的嫡女，她日后便是这侯府名正言顺的主母。世子爷为了让陆小姐容下你，足足在封地里跪了1整夜。至于你，拜完便自己滚去偏院待着，莫要碍了世子与主母的正事。好一个恩将仇报的徐慕清！你这疯婆子要干什么？疯了！村妇彻头彻底的疯了！快救火呀！要出人命了！萧昭皇，你到底在发什么疯？我放下尊严，跪了宁雪1整夜，受尽屈辱，他才勉强点头容你进门。你就不能稍微懂事些，非要毁了我们的大喜日子？徐慕清，你说要还我救命之恩，你承诺的8抬大轿、凤冠霞帔，就是让我和一个畜生拜堂贬妻为妾。宁雪是镇国将军的嫡女，有他父兄在朝堂上相助，我才能拿回属于我的一切。难道连这点大局观都没有？昭昭，你暂且忍一忍，在宁雪面前低头做小，等我飞黄腾达了，必会加倍补偿你。原来7年相伴，在他眼中，我不过是一个随时可以抛弃、依附他生存的卑贱玩物。伏低做小，徐慕清，如果我说我才是那个能让你一步登天的人，一个无依无靠的乡野孤女，在这吃人不吐粗野的京城，离了我侯府的庇护，你连3天都活不下去。哈，听话，安安分那些当个妾，我还是会疼你的。圣旨到！徐慕清接旨。臣徐慕清接诏，念宣武侯徐慕清巡回有功，特赐黄金1000两、锦缎100匹、玉如意1对，钦此。宁雪，谢谢你，一定是你父亲陆老将军在御前为我美言，陛下才会降下如此恩赏，有望了。我父亲位高权重，陛下也要给几分薄面，随口提携可得好好报答我。你真觉得这恩赏是陆宁雪为你求来的？不然还是你这个只知道种地的乡下村妇。够了，许你妾室已是宁雪大度，再惹是生非让宁雪不快，休怪我不念旧情。徐慕清，你让我与公鸡拜堂，理应断义绝。有本事走了，就别再求我们收留你。既然这份殊荣是我赐给你的，那我自然也能亲手将其收回。昭昭，你怎么这个时候回宫了？今日不是你大喜的日子吗？是不是徐慕清欺负你了？父皇，儿臣不嫁了。徐慕清不知好歹，敢悔婚，朕要下旨砍了他的脑袋！儿臣看清了此人的真面目，为了攀附将军府，竟在大婚之让儿臣与一只公鸡拜堂。朕的嫡长公主，她如此折辱，朕这就下令去抓。儿臣只求一件事，父皇赐他的封赏，请收回。他最在乎什么？儿臣必要他失去什么。朕明日早朝便夺了他的恩赏，3日后为你接风洗尘。朕要让全天下的青年才子任凭朕的昭昭挑。多谢父皇成全。这不是刚陛下在朝堂上训声诉王，怎么还有脸来负亲吗？人家现在可是镇国将军府的准女婿，靠着陆家这棵大树，只要脸皮够厚，自然有资格赴宴。你是怎么混进宫里来的？这皇宫你来的我便来不得。这里是皇宫大内，是陛下为陆老将军特设的接风宴，不是你一个被扫地出门的下贱外室能来的地方。你赶紧给我滚出去，别在这里丢人现眼，连累我的名声。那不是被徐家扫地出门的外室吗？怎么坐在这儿？听说是偷混进来的，这下可有好戏看了。胆子也太大了吧！哎呦，我当是谁惹世子生这么大气呢？原来是你这村妇啊！今日可是陛下特意为我父亲举办的庆功夜宴，你一个被侯府扫地出门的贱妾，也配与本小姐同席？陆姐姐就是心善，我看呐，她8成是闻着御酒的香味儿，挤破头混进来开眼界的。哦，我懂了，你混进来就是馋这口御酒了，对不对？这样吧，你若肯现在就跪下，当着所有人的面给我重重磕3个响头，我若心情好了，说不定就把这杯御酒赏你尝尝。给脸不要脸的贱人！既然你们非要赶着找死，那我就成全你们。够了！宁雪是将军府的嫡女，是我未来的正妻主母，她即便教训你，那也是你的本分。谁给你的胆儿，竟敢在宫中动手？徐慕清，
方才他当众泼酒辱我，你冷眼旁观，未曾说过半句。我不过是正当防卫还手，你便破杆跳出来护着。他是主，你是徒，宁雪纵有千般不是，也轮不到你一个下贱的妾室来动手。是你自己不自量力，非要在这里丢人现眼。徐慕清，你可知我是……皇上驾到！吾皇万岁万万岁！何人在此喧哗？陛下，你要替臣女做主啊！方才这个不知从哪混进来的女人，瞧见臣女与夫君情投意合，便心生嫉妒，她口出狂言，还扑上来要打臣女。陛下，这个贱妾如此目无公规，一定要严惩。你方才叫她什么？贱妾啊！陛下，此贱妾混入宫宴已是死了，还动手殴打臣女。臣女恳请陛下下旨将这贱人拖出去游街示众，然后沉塘处死。妾！徐慕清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给朕如实招来！这都是臣管教无方。萧昭皇原是个在乡野长大的孤女，臣看她无依无靠，才发善心让其做个妾室。臣不想她如此不知天高地厚，今日冲撞主母，扰了陛下的雅兴。此等女子就该重责。陛下息怒，这个贱妾根本不值得陛下如此动怒。陛下只需要下令将她立刻凌迟处死就好了。老臣教女无方，冒犯了长公主，臣万死难辞其咎啊！请陛下赐此逆女一个全尸。徐慕清，你以为你攀上了最高的那只，可惜你不知道，本宫才是这天下最高的那一只。你老糊涂了吗？她就是个乡野村妇，她怎么可能是长公主？爹，你站起来啊！孽障，你给我闭嘴！跪下，向长公主殿下磕头认罪。昭昭，到父皇身边来。不可能，这怎么可能？我的昭昭是长公主，不可能！你是长公主，昭昭，你为什么不早告诉我？你为什么不早说？你若是早说，我怎会……啊！当年在乡野间，那个发誓若违背誓言便遭天撇的少年，终究是死了。我告诉过你，我说我才是那个能让你一步登天的人。徐慕清，在你逼着我让我与公姬拜堂的时候，我为你求来的圣旨就在我的袖中。不是的，我真的不知道。公主殿下，公主饶命！公主饶命！是我有眼无珠，是我猪油蒙了心。是他，都是他骗我。他说您只是个无依无靠的农女，是他贪慕我将军府的权势，是他逼我默许您做妾，这一切都是他的主意。殿下明鉴了，我才是受害者。你胡说！陆宁雪，分明是你仗势欺人，是你说他粗鄙卑贱，只配给你提鞋。你这毒妇，死到临头还要拉我垫背！你血口喷人，是你自己趋炎附势，为了攀附将军府，连早肯之妻都不要了。是你不守妇道，擅妒恶毒。昭昭，今日之事你受委屈了。这两个不知死活的蠢货，你想如何处置？就按方才陆宁雪提议的法子来办吧。呸！毒妇，不要脸！贬为庶民，没收全部家产，即刻逐出京城，永不录用。他怎么会在这里？本该在死牢里的人，竟然出现在御花园。哎呀，这不是昭皇姐姐吗？今日天气大好，我便带着新来的这个人出来透透气，竟不想这么不凑巧，扰了姐姐的雅兴。没眼色的，见了长公主殿下，还不快滚上来见礼！去给长公主敬杯酒，好好赔个不是。奴才给长公主殿下请安。昭昭，此生我定不负你。我当初竟瞎了眼看上这个的废物。姐姐，你看我养的这个人，调教的可还算伶俐。他这般背主弃义的东西，留在身边当解闷儿，倒也有趣。只可惜呀，他那些讨喜的手段，姐姐今后可就享受不到了。萧玉瑶，
看来你从小总喜欢捡我不要的，这个恶心的毛病这么多年了，竟还是一点都没改。皇姐，你离宫7年，还不曾见过宫中如今的人物吧？昔日你视若珍宝的徐慕清，如今在我面前已然不值一提。三皇妹的品味果然还是和当年一样，喜欢捡我不要的。萧昭皇，你还在装什么清高？你真以为自己还是当年那个呼风唤雨的嫡长公主？我说错了吗？当年你娘是我母后身边的一个洗脚婢，你是个只能跟在我屁股后面捡我吃剩的糕点、穿我不要的旧衣的跟屁虫。闭嘴！你给我闭嘴！你说的没错。我娘从前是你娘的洗脚尘，可你高高在的娘早就死了，她连死都没能见父皇最后一面，而我才是父皇如今最宠爱的女儿。母后，您当初的一念之仁，竟喂出了这样一群食人血肉的白眼狼，是吗？那你就好好祈祷，你娘偷来的凤印能一直握得稳。萧昭皇，你嚣张什么？你连内务府的份例都领不到，我看你能嘴硬到几时？萧昭皇，凭什么你永远这么高高在上？我不好过，你也休想好过。殿下，内务府那帮见风使舵的奴才，竟然给您安排这种废弃的偏殿，奴婢去跟他们拼了。秋月，不必去，这是父皇的意思。一生一世一双人的誓言，终究敌不过洗脚骂、爬上龙床的算计。母后，您吃口药吧，父皇马上就来看您了。阿月，阿月，你听朕解释，那晚真是喝醉了，流失太过。带着你的脏东西滚出我的宫殿！皇后娘娘，千错万错都是奴婢错，求娘娘不要怪罪皇上。昭昭，莫学娘，莫信。莫信什么？莫信帝王血。母后事后，我自请离宫去了乡野。我以为退一步能得清净，可我错了。只要我退一步，属于我们的东西就会被那些蛀虫啃食殆尽。秋月，将这里打扫干净。我们既然回来，就不必再退。是，殿下。李公公，我们长公主殿下的份例，为何只给这些发煤炭和馊水般的剩菜？哎呦，秋月姑娘，您这脾气可收着点。咱们内务府是按规矩办事，如今宫里主事的是丽贵妃娘娘，好东西自然紧着昭华殿和三公主。这长公公还没理清呢，将就几天吧。你放肆！嫡权的，连我们这些奴才都不如。看来我离宫太久，你们这群狗奴才真把这大梁的天下当成流逝的了。殿下饶命，奴才知错了。娘娘懿旨，宣长公主殿下昭华宫觐见。长公主殿下，贵妃娘娘有请。殿下刚回宫，娘娘很是惦记呢。好啊，我也正想去见见这位老相识。母后的旧居竟被这洗脚婢糟蹋得像个暴发户的土窑。昭皇回来了，来，到本宫近前来。几年不见，在乡间可还习惯？瞧这穿戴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宫里的粗使丫头呢。长公主殿下，离宫多年，难道连规矩都忘了？见了贵妃娘娘，该如何行礼问安？还需老奴提醒吗？还不快快跪下！规矩？我竟不知这后宫的规矩何时改了章程？大梁律例哪一条写着要堂堂嫡长公主像一个妃妾大礼？萧昭皇，你大胆！还是说，贵妃娘娘鸠占鹊巢久了，便真当自己是这后宫里的真凤凰了，连嫡庶尊卑都忘了？你放肆！萧昭皇，本宫念你丧母失教，对你多有宽容，竟敢如此目无尊长，口出恶言，诋毁本宫！诋毁？昭皇何时诋毁娘娘了？莫非娘娘当年并非我母后身边专门负责端盆倒水的洗脚婢？贵妃娘娘从前竟是洗脚婢，怪不得总是那般小家子气。还是说娘娘并非趁着父皇醉酒爬床，才得了这天大的造化，生下了三皇妹？你给我闭嘴！娘娘息怒啊，小心凤体！贵妃娘娘，小心些，气大伤身。毕竟你这位置做的未必有多稳当。听说了吗？朝阳宫那位嫡长公主一回来，就把丽贵妃顶了回去。天哪，这也太刚了吧！丽贵妃可是统领后宫多年，连陛下都对她千依百顺呢。你们懂什么？当年那些旧事被彻底翻出来了，你们可别忘了，丽贵妃当年不过是先皇后身边的一个洗脚妹。洗脚婢踩着身揪起来，可是大罪啊！继升，这话可不能传到贵妃娘娘耳朵里。臣妾参见陛下。起来吧，你不在昭华殿歇息，跑到朕这里来哭什么？陛下，臣妾心里苦啊！昭皇公主刚回宫，臣妾好心前去探望，谁知公主竟当众给臣妾难看。昭皇又怎么了？公主她口口声声拿嫡庶尊卑压人，字字句都在暗示臣妾出身低贱、恩跋扈，眼中哪还有长辈了的体统？你是贵妃，是长辈，多担待些。陛下说的是，
是臣妾心胸不够宽广。只是那些陈年旧事，公主这般重提，何尝不是让陛下您也面上无光？你什么意思？毕竟当年先皇后之事，总归是陛下圣心独断，公主她这是在怨您啊！放肆！皇后的死是朕心里的刺，谁准你们再提的？罢了，你先起来。那你想怎么做？陛下心中对那女人仍有愧疚，把萧昭嬛逐出宫去行不通了，要换个法子把这绊脚石踢开。公主也不小了，此番回宫，终身大事该考虑了。终身大事？是啊，陛下，不若由臣妾操持，为公主好好选一位驸马。从来没有让一个妃子做主的道理。陛下息怒，臣妾也是为了公主着想。臣妾想着公主找个好归宿，心定了，性子就柔和了。往后在宫里一家子和和气气的，解了陛下的一桩心病，臣妾定会尽心尽力为公主挑选一门绝好的亲事。若能将她嫁出去，倒也是个两全其美的法子。你先留心看看吧，有合适的人选报给朕知道。是，臣妾遵旨。记住，一定要仔细挑，必须是品行端正、家世清白的年轻人，绝不能委屈了昭皇。臣妾明白，一定谨记陛下的吩咐。母妃，父皇怎么说？难道就任由萧昭皇那个小贱人在宫里作威作福？慌什么？本宫出马，你父皇还能不依？父皇帮答应严惩他了。不，本宫要亲自为他操办一场选婿宴。母妃你疯了？凭什么给他选个好驸马了？本宫要在满朝文武面前给他挑一个废物，我要让他这个嫡长公主沦为全京城的笑柄。哎呦，这不是昭皇姐姐吗？怎么一个人在这闲逛啊？连个伺候的下人都没带，真是寒酸。姐姐可别急着走啊，你可要好好谢谢我母妃，这般为你的终身大事操心。毕竟姐姐在乡下耽搁了这些年，年老色衰，好儿郎怕是难寻了呢。母妃为了你的婚事，可是费尽了心思筹办赏菊宴呢。多谢三妹妹提醒，不过你最好祈祷你母妃的手不要伸得太长，否则我不介意连她的手一起砍。本宫今日设宴，一则是共赏秋菊，二则嘛也是为了昭皇公主选婿。公主这些长在乡野，性子嘛难免直率了些，不像京中贵女们精通诗书礼仪。公主虽然年长了些，又久居乡野，但到底是金枝玉叶。诸位公子若是有意，本宫定会向陛下美言。虽说是乡下长大的野丫头，但毕竟是嫡长公主，只要娶了她，老子就能飞黄腾达。那位刘氏郎家的公子，还有王将军的侄儿，倒都是老实本分的孩子。虽说门第不算顶尖，但配公主如今的状况，倒也妥当。不劳贵妃娘娘如此费心筹谋。公主这是何意？这般隔着席相看，犹如雾里观花，如何能辨得成真才实学，品性高低？昭皇虽长于乡野，却也知我大梁以武立国。既然要选驸马，不若便来一场比武招聘，谁能赢得了我手中之剑，谁方有资格论这驸马之位。胡闹！女子当以真敬为德，舞刀弄剑成何体统？刀剑无眼，伤了哪位公子，你担待得起？哼！我大梁开国皇后直攻纵马与太祖平定天下，可见女子之德，不再束手规格。至于夫婿，连一介女流的剑都接不住，这般之人也配站在我身侧？太过狂妄！在下愿请教公主高招，王某也愿一试。本宫本想借这场赏菊宴将她下嫁，让她当众难堪，未曾想她竟反手掀了棋盘。胡闹，简直是荒唐至极！昭皇，你自幼便在军中习武，这是满京城谁人不知的事情。你用武力对付这些手无缚鸡之力的文弱公子，这哪里是在选婿？萧昭皇，你还真把自己当无价之宝，真想当一辈子老姑娘？我大梁向来崇尚武德，不信奉什么娇弱无力。我母后当年便是同父皇一起征战沙场，立下了开国之功。还是说，在贵妃娘娘看来，唯有功于心计，方是女子正道？好，骂得痛快！在下北燕三皇子赵燕，早就听闻大梁嫡长公主威名，今日一见，果真非凡。在下也想向公主讨教几招。北燕三皇子怎会出现在赏菊宴？这等身份，公主遇到真正硬茬了。绝不能让萧昭皇攀上她，否则母妃和我全毁。徐慕清，你还愣在角落里干什么？还不快点给本公主滚过来！这是谁？这位是赵小侯爷有所不知，此人名叫徐慕清，他
就是我这位好皇姐的前夫。前夫？就是那个玄武侯，他不是早死了吗？怎么变成了太监？难怪要比武招亲，原来是个弃妇。这下看你怎么见人！北燕皇子怎么可能看得上一个弃妇？原来如此，难怪公主殿下气度非凡，原来竟是历经世事的绝世美酒。这等美酒更令人回味无穷啊！快躲开！我会没命的！这北燕皇子倒是有几分意思，并非纯粹的纨绔子弟。我输了，公主殿下果然名不虚传，在下心服口服。公主下手还真是一如既往的狠辣，一点面子都不给在下留啊！你若怕疼，大可不必日日跑来朝阳宫讨打，自找苦吃。那可不行，这满京城也就只有公主绝妙的枪法，能让在下如此欲罢不能。赵皇啊，朕听说北燕三皇子近日都往你那儿跑。回父皇，赵小侯爷对中原武学颇感兴趣，不过是来找儿臣切磋一二吧。切磋好啊，年轻人多切磋才能增进感情。这赵莹性子狂放了些，但武功人品都上乘之选，又是北燕嫡系血脉，他看你的眼神，朕清楚，他是真心欣赏你，绝非贪图你这儿的名分。你也该放下过去为自己打了。父皇关心的终究是背后的政治利益，不过赵燕倒不令人讨厌，儿臣全凭父皇做主。凭什么他一个被人休了的，还能得到北燕皇子的青睐？萧昭嬛，你想嫁去北燕做王妃，我偏要让你身败名裂！殿下，昭昭，不，殿下，我知道错了，求您原谅我。殿下，求您昔日亲的情分，救救我吧！我心里其实还是爱你的呀。滚出去！昔日那个侯门世子，如今竟成了这副恶心模样，真是可悲。你竟敢在香炉里下药！殿下，这也是三公主的吩咐，奴才也是迫不得已啊。既然你把我害得这么惨，那今日亲身体验坠落尘埃的苦楚。那股异香，萧玉瑶刚才凑巧路过，她身上的香味，那是迷药。你们竟然敢算计本宫！殿下，现在才明白，是不是晚了点儿？三公主发话，今日事成，我就能脱去这奴籍。滚开！殿下，我怎么了？三公主可舍不得我。我竟低估了这对母女的无耻下限。三公主说，殿下平日里清高，要我也让殿下您尝尝被折磨的滋味。殿下，你就别整了。若敢碰我，我定将你千刀万剐。那也得等生米煮成熟饭再说。殿下，认命吧。父皇慢点，昭皇姐姐在休息呢，不知道是不是身子不舒服。昭皇平日里身体健康，怎么突然就不舒服了？原来如此，这都是萧玉娆算计好的，为的就是让我万劫不复。找死！啊！殿下，没事了，我来了。昭皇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三皇妹指使人在我的茶水中下药，幸得赵小少举赶到，否则儿臣今日只能以死明志。父皇，他陷害我儿臣。本王今日长见识了，长公主在自家寝殿被人暗算，此事传出，只怕天下人都要笑话陛下。闭嘴！昨日之事，昭皇，你受委屈了。玉瑶是朕太纵容，才让她如此不知轻重。禁足！还有丽贵妃，朕已经下旨罚他们母女禁足思过。公主被人下药，竟然只是思过。昨日若非赵小王爷凑巧来访，儿臣清白尽毁，皇室的颜面何存？陷害长姐，私用禁药，败坏宫廷规矩，
岂是一句禁足思过就可以接过？朕知道你心里有气，但玉瑶是你亲妹妹，她年纪小，一时糊涂，但罪不至死。原来他不是不知道，而是故意装作看不见。别被仇恨蒙眼，一家人宽容些，日子才太平。大度，让我对害死我母后的人大度。我若大度，九泉之下的母后该如何瞑目？住口！不许再提你母后！朕说过，谁也不许再提当年之事。原来他什么都知道，他只是懦弱，他用牺牲我的委屈去换取他后宫的表面安宁。儿臣遵旨。传圣上口谕，长公主殿下即日起禁足朝阳宫，没有圣旨，不得踏出宫门半步。殿下，奴婢听人说丽贵妃不过是哭一场，绝食两餐，陛下便心软了，解了他们禁足。意料之中，这后宫终究是他们的天下。殿下，您受了这么大的委屈，陛下怎么如此偏心？曾经最疼我的父皇，如今也牺牲我的公道，去换那份表面的安稳。我抛下北疆的自由，回到这吃人的皇宫，是不是错了？殿下，别来无恙啊！哪里来的小贼，擅闯本宫寝院？看来那日打徐慕晴打的还不够，该把你也一并。公主殿下息怒，本王这可是留着有用之躯，还要娶媳妇儿的。我知道内务府那帮奴才肯定克扣了你的善事，亲手做的桂花糕刚出锅就传来，还热乎着，殿下尝尝。冰冷皇宫里，血脉至亲弃我如敝纸，倒是别国皇子翻墙为我送一口热糕，很甜，多谢。昭皇，只要你需要，我随时都在。我见过公主贵女无数，她们像笼子里的金丝雀，千篇一律。唯有你拿着剑站在校场上的样子，赢得了我手中的剑，才有资格论驸马。活得潇洒恣意。我帮你不是为了什么，只是因为是你。第一眼我就知道你与所有人不同，你就是最锋利的剑。这双眼睛里只有纯粹的轻蔑。甜言蜜语，男人的嘴骗人的鬼。是不是骗人，日子长了便知。先把糕吃完。萧昭皇，你不能心软，在这吃人的后宫里动心就是死期。不同有什么不同？天下乌鸦一般黑，男人更是如此。想当年，我父皇对母后千般爱重，说什么一生一世一双人。可结果呢？海誓山盟败给了新鲜的皮囊，败给了帝王心术。你今日说只因为你是你，他日遇到权臣之女，这话怕也能原封不动说给别人吧？你做什么？这衣裳是先皇后遗物，是母后最爱穿的。你想干什么？你近日可曾细闻这气味？樟脑味儿，还有霉味，怎么了？霉味之下有一股异香，若非我对北地诸国的奇毒熟悉，几乎难以察觉。奇毒什么意思？禅思议，北地奇毒，浸在织物上，日久留冷色气，长久接触，毒气渗入肌肤，起初气血渐滞，心绪不宁，暴躁体虚，状似郁结于心，实则无药可救。看程度怕不下10年。状似郁结于心，暴躁易怒，体虚力弱，郁结于心。昭昭，若你父皇敢负我，娘就带着你骑马去天涯海角，咱们娘俩照样活得痛快，才不做那深宫怨妇。都给我滚！就是有了身孕，他还要来干什么？回禀陛下，皇后娘娘急怒攻心，气血逆涌，已是暴毙而亡啊！所有人都说母后是极度诚心被气死的，我也曾以为是父皇的背叛毁了她，可万万没想到，让母后性情大变走向死亡的根本不是什么背叛，而是这积年累月浸在衣物里的毒。是毒，是他们下的毒，是流失！我要去见父皇，我要把这件衣服甩在他脸上，让他看看他宠爱的到底是个什么人！我要杀了他！殿下，不可！放开我！你滚开！让我去杀了他！萧昭皇，清醒一点，你现在去毫无用处。难道让我母后枉死，看着凶手逍遥法砸？一件旧衣，一丝一香，凭我的一面之词，如何取信陛下？陛下本就偏袒，现在过去，丽贵妃反咬一口，说我见大梁，或你伪造证据，届时打草惊蛇，真正下毒之人只会藏得更深，甚至销毁所有痕迹。你不仅报不了仇，还会把自己彻底搭进去。信我，昭皇，这毒剂出自北地，我便有法子去查，你必须忍耐，蛰伏到时机成熟。好，我忍，但我要他们血债血偿。你父皇心中
始终是有你母后的。若真有母后，岂会任由那贱人爬到母后头上，甚至暗下毒手？他心中有愧，有旧情，你的存在无时无刻不在提醒他。他是帝王，比起认错，他更擅长逃避。不敢面对自己害死了发妻，宁可委屈，去维持那份他想要的虚假的平行。我不能再像从前那样硬碰硬了。哦，殿下打算如何？为母后报仇，我需要重新站回他能庇护的位置。我助你，你要如何做？每日傍晚，父皇并退随从，独自沿太液池小径散步。那条路会经过母后旧宫的后墙。攻心为上，这倒是个好计策。需要我做些什么？帮我寻一把好琴，还有母后从前最爱燃的那种极淡的檀香。明日日落前必定。父皇，你自欺欺人，儿臣便给你编织最美的旧梦。这曲子，阿月，这个角度，这身衣裳，简直和当年一模一样。儿臣不知父皇驾临，请父皇恕罪。皇儿，怎会是你？这曲子《击兰操》，你母后从前最爱弹奏，只是这后半截你母后离去，早已失传。是儿臣愚钝，儿臣流落宫外，思及母后便自己琢磨，勉强记了个大概。今日实在思念难抑，斗胆弹奏，不想惹父皇伤心。好孩子，快起来，是朕委屈你了。你母后走得早，朕本该更疼你。前些日子是朕太严苛，让你受屈了。父皇日理万机，儿臣不能分忧，反让父皇操心，以示不孝。父皇如何处置，儿臣绝无怨言，只求父皇保重龙体。朕对不起你，传朕口谕，嫡长公主搬回朝阳主主殿。是。缺什么直接让人回朕，朕已吩咐下去。你宫中一应事务，不必再经由他人。你是朕与你母后唯一的嫡女，这朝阳宫本就该是你的。儿臣多谢父皇隆恩。殿下，皇上吩咐送来的苏锦，还有先皇后娘娘的心爱之物。替本宫多谢父皇，退下吧。是。父皇的愧疚果然是最好用的利刃。恭喜殿下乔迁之喜。三皇子怎么总走梁上君子的路子？只为了给你送口吃的，我怕你吃不饱。事情查得如何了？有了眉目，我动用了北燕在京城的隐秘渠道。你母后衣物上的蚕丝印，并非北燕宫廷之物。那它来自何处？南境巫医，而丽贵妃刘氏的祖籍苍文郡，正与南境接壤。萧昭皇，别得意太早，不过是被父皇连免几日，以为又成金凤凰了。朝阳宫不怕自己没命住。带上。三皇妹若道贺，本宫心领；若说疯话来，门在那边，不送。你敢赶我走？我告诉你，我母妃就要被立为皇后了。父皇已经点头，前朝也无人反对。父皇这些日子常去我母妃那儿，我母妃跳的舞、弹的琴，可都是你那母后当年的绝技。竟真的撬动了后位，真是东施效颦，可笑至极。是吗？那恭贺未来的皇后娘娘和三公主殿下了。只是三皇妹记住了，皇后位爬得越高，摔下来就越疼越难看。滚！除了苍梧郡的蚕丝印，还抓到一个活口。谁？当年伺候刘氏的老嬷嬷。那香味初闻清淡，就只有股冷色，奴婢没记错。她描述的香味和你母后旧衣上一模一样。刘氏果然是你，偷走了母后的荣宠，还暗下毒手。冷静，仅凭一个老嬷嬷的口供，你父皇未必肯信。他正筹备立后，打草惊蛇，只会被反咬。你说的对，万事俱备，只欠一个最合适的时机。什么时机？他自以为站到最高处、最得意的那一天。丽贵妃不是爱模仿我母后吗？她的会衣还没完工吧？我母后那人衣箱怎么上有专属的郁金香暗纹？你让人内廷司走漏风声，就说先皇后的后服都有此纹。刘氏为了讨好你父皇，急于求成，必定会上网，让人连夜改修花纹。后大典，我要让他穿着那件卫衣，在全天下面前被父皇亲手打入地狱。萧昭皇，你就算恢复了公主身份又如何？今日过后，我母妃便是大梁名正言顺的皇后，你这个永远被我踩在脚下。三皇妹爬得越高，摔得越惨，你可要睁大眼睛，好好看着你母妃是如何母仪天下的。死鸭子嘴硬！敌时已到，迎丽贵妃。这后位，这天下最尊贵的位置，终究是我的。臣妾刘氏叩见陛下，愿吾皇万岁，大梁万年。你竟敢！陛下，这身衣服谁让你绣的？谁给你的胆儿？陛下，臣妾不知错在何处啊！这伪衣是内廷司医治所你无错处，你是奸夫！母后，好戏开场了。臣妾真的不知错在何处啊！郁金香，谁允许你再绣郁金香的？郁金香，那是什么花？未曾听闻内廷有此规制啊！阿月，这花只为你开，
也只属于你我。朕竟差点把后位给了这蠢妇，她敢玷污朕与你的信物，你连这花纹的来历都不懂，不配穿这身衣服。臣妾只想让您欢心。闭嘴！封后暂停，打入冷宫，退朝。陛下，臣妾知错了，陛下饶命啊！母妃，父皇，您不能这样。一定是萧昭红搞的鬼，他早就知道那花样有问题，毒害我们。本宫何尝不知，陛下正在气头上，他又刚重获圣宠，我们在这儿能如何？明的不行，就来暗的，一不做二不休，就像当年那样。当年那件事若是败露，我们要被诛九族的。如今我们在这冷宫，哪来的毒药？又怎么接近萧昭皇？有银子，什么买不到？我宫里还有心腹，只要我把信送出去。谁在那儿装神弄鬼？给本宫滚出来！这香味是安神香，是当年我送的掺了蚕丝饮的安神香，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是谁？到底是谁？婉如，你为何要害我？母妃，有鬼，有鬼啊！装神弄鬼，我连活人都不怕，还会怕你？滚出来！刘婉如，我待你不薄，你为何要用那慢性毒药折磨我整整3年？不是我，皇后娘娘饶命啊！是你下药害死了我，是你换了我的安神香。娘娘饶命，我也不想害死您的，我真的不想啊！母妃，你闭嘴，你胡说什么？可您挡了我的路，您在一天，我永远是个洗脚婢。除掉您，玉瑶有出头之日，我能做皇后啊！我在安神香里掺蚕丝饮，看您日渐虚弱吐血，我怕啊！我每天晚上做噩梦，娘娘您饶了我吧，我不做皇后了。住口！我知道，要是王太医配的，是他帮我换的香，娘娘您不要来找我。很好。毒妇，你这毒妇！陛下，您听臣妾解释。解释？朕刚才听得清清楚楚，阿月是被你毒死的，朕要将你千刀万剐！父皇明鉴，都是母妃一人所为，儿臣不知啊！父皇饶命！三皇妹方才劝贵妃像对付先王后那样对付我，怎么这会儿就不知情了？来人，在将刘氏、萧玉瑶打入天牢，捉拿王太医及党羽，朕要他们生不如死！陛下饶命啊！阿月，是朕害了你。朕竟然宠幸了仇人这么多年。母后，您看到了吗？女儿终于替您讨回了公道。长公主殿下到。昭皇，你来了。儿臣参见父皇。免了，坐吧。昭皇，铁证如山，刘氏党羽已按律严惩。父皇圣明。母后受毒发之苦时，您正沉浸在刘氏的温柔乡。父皇保重龙体。昭皇，你恨朕吗？儿臣恨过，儿臣恨父皇对母后的死不闻不问，恨您为皇家颜面委屈儿臣，包庇萧玉瑶。朕的错，都是朕懦弱。儿臣突然想起了母后临终前的情景，母后临终前死死握着我的手，不是宫门，她最后看的方向是哪里？是父皇寝宫的方向。母后或许怨过，但从未恨你，她至死都念着你。是朕辜负了你，朕后悔啊！昭皇，过来，这几份折子你看看如何批发？父皇，后宫不得干政，儿臣是公主，怎可越俎代庖？昭皇，你想你母后比朕清醒，朕的皇子里无一人及得上你。这担子终要交到你手上，就当帮帮父皇。兜兜转转，曾最厌恶的权势还是压在了我的肩头。这一次，我不再逃避，既然躲不开，那就用它去守护改变。儿臣领旨。殿下要累死在这暗毒中吗？你怎么来了？我不来，谁来心疼殿下？北燕情报网随时为你效劳。阿恒，谢谢你。一句谢谢就行了，不如以身相许，让我入赘。堂堂皇子没个正形。我是认真的，江山你守，我守你。皇上驾到！吾皇万岁！万岁！万万岁！众爱卿平身。父皇驾鹤西去，这万里江山会由我开创一个远不于他的盛世。传朕旨意，推行新政，减免天下赋税3年。北疆守将加紧练兵，严阵以待，不得有误。臣等遵旨。陛下，您这胡萝卜田的面积是不是又瞒着我扩大了？废话少说，赶紧把水浇了。那边的胡萝卜长势不好，得加点肥。我的女帝陛下，您一句话，微臣赴汤蹈火。